日安，谢谢您来到 Cindy at 作家厨房，一起来料理吧。小学时，春天放学回家的路上，我总是喜欢走一条田埂小路，那条小路旁长满了各种野草野花，我最喜欢的就是路边的龙葵了。它们高高的耸立在路边，小小的白花朵在微风中摇曳，而在花后，龙葵的黑色果实静静地悬挂着，像是一串串小小的珍珠，随手捻来几粒放在嘴里，那甜甜的味道就是最天然的零嘴。长大之后，偶尔在菜市场看到龙葵的身影，心情都格外欢喜，仿佛重回那儿时美丽的世界中。我复刻着乡村妈妈们用最简单的烹调手法来料理欧迪亚菜，这淳朴的乡村风味就是全世界最美的味道。蒜蓉酱油拌龙葵，准备食材：龙葵500克，大蒜5瓣，酱油膏35毫升，香油12毫升，盐0.5克。蒜蓉酱油拌龙葵制作过程：挑拣嫩叶嫩茎的部分，用流动的水将龙葵清洗干净，沥干水分。大蒜清洗干净后沥干水分，先把头围去掉，再切成蒜末备用。准备一锅水，将水煮至沸腾后，加入0.5克的盐，再把全部的龙葵倒入锅中，以中小火穿烫3分钟。另外准备一个调理盆，将穿烫好的龙葵沥掉水分后放进，把切好的蒜末加入，再把全部的酱油膏倒进，最后淋上香油后一起翻拌均匀。一道怀旧的乡村龙葵料理就完成了。另外常见的龙葵料理是欧迪亚菜馍，或是以麻油姜丝炒龙葵。台湾原住民饮食文化中也会将龙葵作为解酒汤的食材。
认识龙葵。龙葵为茄科的草本植物，台湾常见名称是蚵仔菜、蚵仔菜、蚵仔菜。龙葵叶因带有苦味，因此又有苦菜之称，始在于唐代的本草书籍，在1977年曾被收载于中华人民共和国药典。龙葵原产于热带、温带地区，在台湾主要分布于平地到海拔2500公尺以下的林地，未开垦荒野或田野。龙葵含有龙葵碱、奥奇胺、龙葵定碱等生物碱，并含有皂带、树脂、多种维生素等化学成分，也含有多种矿物质，如钙、磷、镁、钠、钾、铁、碘，也含有氨基酸、蛋白质、淀粉、糖类、膳食纤维等营养，维生素 A 和 C 含量高，也有丰富的钙质，适合素食者补充营养。龙葵整株从茎到叶、果实都含有微量龙葵碱，其中龙葵碱含量最多的是未成熟呈现绿色的龙葵果，吃多了会造成身体不适，引发如头晕、全身无力、恶心、呕吐、视力模糊、心悸、麻痹等症状。生食龙葵很容易会造成中毒，正确的食用方式是先以水穿烫过，并且要把水滤掉，确定煮熟之后才能安心食用。同时成熟的龙葵果虽然可以吃，但要是一口气吃到超过50颗，还是可能会导致中毒。希望您会喜欢这道怀旧的乡村料理影片，还有更多部的料理影片等你来观赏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您的支持就是我继续制作影片最暖的鼓励。 Sandy at 作家厨房，期待下一部影片与您见面。